们的解说时间了啊。这个我们上次啊讲啊，这个，我们这个总是会有一些小状况，对不对？难免的啦，把它拉开来，好，把我，不是叫出来，哈哈，好 ，OK， 打灯光，夫妇的船歌哈，夫妇的船歌，让我们来看，好，来看这个歌词大意。所以这个夫妇的歌很多哦，然后这个夫妇的船歌啊，这个有好几首啊，都叫夫妇船歌哈。那我们当然是你要看这个内容嘛，对不对？好，我们这个再来大一点好。这个米之尼啊，就是说在水里面啊，那你说这个他这边啊梅欧头哦，然后那乌达哦，就是夫妇。这个应该户内拿乌塔哦，所以这里少了这个这个船这个户拿乌塔梅欧托户拿不叫户内所以它有时候会有一些这个变音的好户拿这边就要户拿乌塔好，米之里在水里面的这个那嘎西塔往。这个往下流下所以有时候用中文来看就很容易懂那个西塔那个内鲁那个西塔那个内鲁那个内西塔好，哈那比拉就是花瓣哈那米拉哈那比拉的什么花瓣，所以用中文来解释就很懂了，很快通心心通就整个可以看得到卡尤一把的中间它的整个心里面都可以看得到卡尤伊、卡尤苦、卡尤雷把就卡尤一把都看得到。我们讲整个字串你要习惯了，一看就知道。那个米德往中间看米德尤苦尤苦就是往前去看在强调那个动作米德尤苦当然米鲁德后面是接动词嘛，两个动词这个沙头库沙头库这个翻译不知道对不对音是对，但是你查不到这个字那插入用这个就是比较接近的一个翻译的中文字，就是说比较差那因为我们要上下通的字就是说因为这个是夫妇嘛，夫妇的传歌，你要上下文来看，就是说也没有比较差要大强调语气，然后呢所以。很多事情呢，你就是要前后语来看，然后你会找得到比较接近的大概就是比较接近的，不敢说绝对对，因为我们没有原歌词要以原歌词为准所以呢，再来我们来看阿那达你怎么样就主动的一路 mono 最近我们的滑鼠都是有点怪我没有怪怪就好。就是这个，因为你的进入的关系你是那个 mono， 你就是那个人进入到这个我的生活里面的意思然后 Yuki 阿拉拉就是不管去哪里Yuki 这个我常常讲跟这两个你要会用，还有这个你跟 de 两个点的 de 这个也不好翻所以我这首。歌也是找不到任何资料，就一个音一个音一个字一个字去查找得到这个结果好，大概了。就阿拉浪，你可以说是一个比较好像比较方言不管去方言的任何地方，这样好像比较也可以的斯拉古这个 sna 就是数值，就是直接天真率直。所以这个数呢，就是有点强化了斯拉库就都是很快乐都是斯拉库demo 然后呢，梅奥托尼安耶这个夫妻这个下船你卸货尼安耶这个就查得到了然后乌塔这个都没有问题，下船的那个乌塔哥舞这个舞我也查不到但是找一个比较接近的，就是比较用卡舞，然后。因为念浊音的关系舞那就是在这个卸货的时候唱的歌这样不知道对不对反正就乱翻一下，已经尽全力去找到答案但是实要说实在还是蛮难的
没有正确答案以前，什么答案都是有值得怀疑的啊。那哪里莫优妈耶啊，像这个优妈耶汤钱啊，这个也想了很久才翻译这个优妈耶汤。哦，妈耶在前面啊，汤钱那是什么意思啊？这跟后面啊就有关了，ku e 啊 moko 哦，所以这个不管什么东西在这个汤的前面吃啊，都会显得模糊啊。就是说，然后呢，这个是什么意思？你会觉得怪怪的，那你要往后看啊，也比较懂这个意思哦。啊，这已经是尽量去翻译的一个东西了哈。那你看啊、mukeba 啊，shibuki 啊，就是说往这个飞沫前面。那当然，你这个汤烟啊，就是有时候会有一些泡泡飞沫往那边去的时候，布达利欧库拉斯啊。那当然你想飞沫 shibuki 啊，它就是比较不稳定，会随时会不见消失。那表示生活很困苦了，很短暂所以呢，吃东西会磨，这样合起来好像就有一点好像对的样子所以这首歌说实在也不好翻译，布达利欧库拉，这两个人过着往那个飞沫然后在汤烟前面吃东西，什么东西都磨，就吃不是很好的比喻了就是说他们是这样在过日子然后呢，阿拉达亚太迪斯这个屋台就是简陋的房子你就是我的简陋的房子可能日子过得不好嘛，才简陋嘛。那也可以叫老公，亚太迪斯，你是我的老公对不对？但是你要看后面是不是这样解释？我的达的我拿自己杀，我建的时候是跟你一起我拿自己杀我们一起来建这个房子的，所以你说我是你的房子那我们是一起来搭建的老公是这样讲，就是说好，我们我拿自己杀那个杀是一种强调语气。然后他怎么说咪我3年那么5年，这个也是反正这里很多字我都觉得不太好翻难怪会找不到什么资料。我只能用这样来讲，好像就是说一个简陋的房子，你是我的简陋的房子，就是你好像形容一个人然后呢你可以说这个身体或是像一个形容词女人法，就是说身体还有容颜就花了5年然后再花了5年好像一个房子要盖，这里盖那里盖要3年5年总共8年大概是这样的意思不知道对不对所以呢maisonne 这个 maisonne 这个也是就这样，这个也是找了很多都找不到，大概是那个意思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所以这个这里很多难题瓦卡鲁这个湖内有股，那这个瓦卡鲁我们了解还有分开啦。那当然我们用了解来讲，就是说就是了解的船，就夫妻要互相了解，一起吃苦嘛，然后有苦要一起走了，要开了，因为这个夫妻就是靠船在过日子，所以在夫妻船歌Q 某今天又怎么样？那个的某又是在这个在流浪在那边船上面漂流好，那当然呢，船到了一个很新的地方，像这个 Simba 因为它的这个录音带它是 Simba 字的音这怎么查就没有这个字，我查不到Simba 那我们如果说用 Simba 来讲就是它就是比较有一个意思。你到任何一个新的地方都是很辛苦，咕噜梦，好像就比较通了胡大利得2个人在什么样的2个人的情形也可以一起烧饭炊煮到每个地方都要一起然后呢，南米达卡西德就是转化成 on 就是要感恩就是像这个我都不太敢确定南米达卡西德 on 就是可是你再怎么不确定，你看整首歌合起来好像，我这样翻都很合对不对好，所以呢，我只要这样子讲意思 demo 一直以来都是什么 in 后，就是像稻穗一样的一个绘画就是有个希望描绘一个希望后就是稻穗嘛
然后我让鱼啊对路啊，这个我们看着日出啊，日照啊，有没有？主要是主动的意思啊，哈那萨古，自然的都是用这个然后比较被动的啊，就是我们讲受词啊，就是啊。美欧头啊，夫妇的港口哇，摸西开啊，这很多的这个视野啊，会看得更多更广，表示说我们啊，将来越来越有希望啊，看得到的啊。好，我们现在来这个背一下这个啊，因为先把我自己收起来啊，我们来念这个单词好了啊。不过啊，还是这样好了啦啊。看到我了啊！这个我们来念一下主要关键字啊，米兹尼啊，那个西达哈拉比拉诺哦，kokoro kayo eba 啊，那个米的啊，yuku 啊，saroku 啊，那达啊，那当啊，iru mono 啊，这个 yuki o araran 啊，sudaku demo meo toniange no utang 哦，好来，我们来看看第二段啊。何も言うまい啊，苦え莫口が啊，我就讲我念的不是很准啊。向けばしぶきが二人を暮らす。あなたやだいです。俺だって同じさ。身がを3年も5年。めそれわかる船が行く。哦，好，那我们看今日も流れも。目を船、心拍黒も二人で焼けて、涙かしておね。いつでも笑顔です。ご覧日が出る、春が咲く。目と港はもう西海。OK， 来，我们来背单字啊。哎呦，总是啊，每次都有一些小状况哈。好，要尽量了。米子，水里面藏米汁哦，米子。然后那个内陆，纳卡内陆啊，就往里面流动，那个内陆，哈娜，花很会哈娜，这个口闭的啊，哭泣闭的，就是嘴唇了啊。那这个哈娜闭呢，这个就是唇啊，闭鲁闭呢，要念闭了卡尤伊卡尤伊把通过卡尤库是副词啊，卡尤伊把就通过动词啊。好，卡尤伊把乌也就是上面乌烟啊，然后呢上面呢中间拉卡，下面喝西达啊，然后左边希达里，右边是米吉啊，所以拉卡就是拉卡拉卡中间米努就见到米德萨米努米德米马斯米耶鲁都是是相关字串 yuku yukimasu yukimasu yuku。再来，我们看杀到苦，这个家里穷到这样子这剩这只鸡杀的就环境不好就惨了，就会哭了。杀到苦环境不好，那个字打那苦都是没有那苦那个字，ole，它是 ole， 然后他还用 ole， 他们两个是阿那达，怎么办呢？哎呦！一类乳就放进去一类乳normal 一路一路 mono 一类乳放进去一路也是放，然后呢这个 mono normal 就是东西这个物就是人都是 mono normal 然后呢一股就是去一股然后呢 ，ikimas 一股 ikimas 阿拉卡罗就是就是荒原荒凉那现在是这个阿拉 lan snow 就是树是就是树，直就是now 那 snow 就是这个天真率性所以 slaku。就是很快乐，斯拉古拉了就哭，快乐到哭了，呵呵。要去蜜月旅行，没 auto， 没有 auto 没有 auto 就比较麻烦没有自动夫妻然后尼安耶诺就是这个卸货，尼安耶诺湖内乌塔
歌曲舞蹈有的人正业不做整天唱歌把客人都吓跑了。舞蹈，好，卡舞这个他这边念阿舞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字卡舞。再来我们看 you， 汤前 you 汤 you， 西马就是岛 you， mae 前面有 mae 然后对面有狗然后呢附近有偷哪里有人偷哪里远方呢是偷西什么都在偷东西后面有阿斗，还有乌西罗，还有呢附近还有什么吉卡古呢，还有呢先前叫 saki 哇，好多单字对不对？哭太久没吃了会哭哭哭然后呢摸口摸着口摸着口模糊好木克巴木口都是那个对向着某个地方向木口木克巴spooky 飞沫又接近了 MERS 很严重要小心了是不去了 spooky。胡达里两个人胡达里胡达里库拉斯两个人就这样库拉斯这个是名词过的日子生活阿纳达亚太德斯你是我的房子简陋的房子亚太德斯欧雷达德欧纳兹我们一起盖的这个成立的立建立的建所以很多日本字它同一个音你可以用很多相关的国字去翻译建立的建立都是一样达德欧纳兹同时欧纳兹都是拿日本话但台湾人就比较崇洋嘛东洋的洋西洋的洋然后咪身体咪卡欧A 卡欧就是笑脸，所以卡欧就是脸卡欧就是脸然后呢咪卡欧身体还有这个脸然后呢一季逆上系就是1、2、3、4上摸3年上去年去年就是求年年来年就是来年就是明年然后眉眼睛眉这个眉收嘞原来不知道怎么翻眉收嘞好，这个瓦卡鲁湖内就了解了解的船湖内湖内就是船湖内yuku 就要走了。然后呢，今天来求 kyomo 然后昨天 kino 然后呢阿多多就是今天明天阿西达，后天呢叫阿萨德好。然后呢，我们讲新场新的场地叫新巴新巴然后骷髅骷髅你这偷懒你完蛋了骷髅亚姆那亚库就是在烧亚库亚库亚库就是在烧东西纳米达这个纳米达卡西德就是说眼泪怎么样就把它卡萨努就是化不掉要把它化成就卡西德卡西德卡萨努是否定的卡萨努然后呢你看你好人有好报对不对一直卡一直 demo 好就是一直然后 A 刚好斯密耶就水墨画 A 就是这个画A 然后呢厚就是很厚哇丰收了稻穗很厚五兰希铁路就是看着五兰在那边叫卖五兰希那一天日子希铁路这个阳光照射的时候就是好日子要来了铁路铁路然后呢哈那萨古就是傻哭花开那古就是在叫哭都是叫米纳斗港都港就是米纳斗马吉斗就是马吉好这个西凯西凯视野西凯哎呦西凯好你看看我们的单字说实在
不是很多啦。可是我们讲啊，这里面有太多的不确定性了哦。翻译像这种啊，没有任何资料的东西啊，很多东西我们都是不确定性。但是呢，目前至少合理吧。OK， 如果你能背起来，算你厉害，算你狠。